谢谢大家。同学，你们觉得好不好听？好听啊，掌声大声一点啊，掌声那么小声。志远组长刚刚不是有说，想要上来这个梦想的舞台，需要是勇气。这份勇气就是缴交报名表。这组同学是到最后一刻才缴交报名表，但他们的实力一样很不错哦。赶快来欣赏他们的表演吧。欢迎115林心怡、115廖曼婷、115刘继欢所带来的舞蹈表演。